哇，怎么这么多东西？挪开一点。Hello， 史丹利，今天开场就看到这么多稳定器，所以这支影片想当然就是要讲稳定器。今天这支小短片的重点是要告诉各位，现在史丹利手边有这些稳定器的型号，如果你有购买的意愿，或是说想要拿你的相机来试用看看、试装看看，很欢迎你来找史丹利试用，因为没有试用，你不知道实际使用的感受是如何，或是这支稳定器适不适合你。一句老话，没有最好的稳定器，只有最适合你的机器。加上一般在外面的相机器材店，如果你想要试用稳定器的话，也许他们不会有这么多款的型号可以让你去试用。再加上目前我手边有的稳定器，基本上我都拍过开箱影片，换句话说，我对每一支稳定器的了解程度应该都是蛮高的。所以说，如果你有机会来找我试用看看的话呢，不单单只是试用，我还会给你一些客观的建议，告诉你什么样的稳定器是比较符合你实际的需求，好吗？如果你有动态影片的拍摄需求，稳定器绝对是你不可缺少的工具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来看看这几支稳定器的简单介绍。